台湾歌谣之父邓以宪创作的《夜夜秀》《望春风》《一夜花》一道，都竟还是大家最熟悉的经典歌谣。邓以宪是桃园龙潭人，不过当然可能唔知台北大和堂是一个创作发源地。台湾邓以宪音乐文化协会今年特别在大和堂举办双色展，展出邓以宪的珍贵诗歌同崇高曲盘。希望本国党人想象得到佢当时嘅情景，认识佢当年台湾歌谣发展同本土文化嘅关系。1936年代嘅素谣电子鼓，放送等老师咪嘅旋律，也是一道客家乡亲熟悉嘅歌谣。邓以宪嘅创作扮沙鼓样。有一首歌叫《番社姑娘》，也就是后来所谓的18姑娘这首歌。那这首歌在客家歌手陈永涛阿涛哥他在听的时候，他发现这首歌有很浓烈的客语里面的客家话里面的海陆腔的音韵，所以陈永涛他就很自然的根据这个音韵把它谱上了什么新竹风情。美代在歌展显出创作邓以宪创作的情景，邓以宪的孙女邓太潮。伫加工重启创作的素材大和堂举办的双沙展，展出有190年历史的诗歌文物崇高曲盘。1925年从台北师范毕业之后，他被分配到大稻埕的日新公学校，就在这里附近就在日新公学校教书，所以他从此就跟整个大稻埕等于是他的生活的一部分就是在这边了。这个常设展这个地方我们是以一个就是说邓雨贤的工作室的概念来做建制。比方说这个留声机就是在当时代他外出的时候可能带着留声机的一个样式一种一种保存到以后的诗歌，讲起来掉地别方，大家看得到邓以宪的创作世界。没看得出邓以宪乜嘅追求和很爱好嘅性质。因为邓以宪老师的作品你如果注意看，他手稿也好，或者说他都很干净，是因为他本身的个性他本身个性就是说一丝不苟，你只要写错，他大概就是揉掉重写。所以你看他从他的手稿里面，你看到是很整齐的那个五线谱几乎没有涂涂改改的那种情况，这是他作品的最大特色。望春风、夜夜秀、一夜花，是邓以宪一等有名的3条作品。邓以宪的作品用较为重视，巧妙运用西方音乐技巧，还有单纯的台湾民谣风味，听起来、唱起来就特别有名气。邓以宪老师他是觉得说音乐艺术应该跟大众紧密结合在一起，所以他走的是流行音乐。所以他这些作品的时候都是以当时代比方说比较贴近人们生活的一部分的那种元素来做创作。日本时代初期，因为交通利便，大和堂是被台湾的商业贸易中心。唔但将从南下北的城里人来也起作，一道文艺雅士美迪亚交流创作。台湾人来到台北，大部分是有知识、有学问的人，长有彩条来到台北。因为大稻埕的繁荣了以后，全台湾最优秀的一群人就到大稻埕来发展，包含日本人还有外国人，这些不同专业领域的人，他们互相激荡冲击的结果。
让邓雨贤和他们接触以后，他的创作的的曲子一首比一首好。第宝安嘅同延平北路后，民国52年营业嘅第一唱片行，嘉义行表演呢係幾時節留下來嘅胡搞曲盤，一條正規嘅非賣片，未見真呢嘅勇士五路生涯有幾發展呢？刚开始的时候是在文森唱片创作了一些作品，其中有一首歌叫《大稻埕行进曲》，就是大稻埕在描述大稻埕这边的街景，大概在1932年的时候，那因为这一首《大稻埕行进曲》的发表，引起当时古伦美亚唱片公司的注意。那当时的唱片公司的文艺部长叫陈君玉，陈先生就把他挖角，从文森唱片把它挖角到古伦美亚唱片公司当专职作曲。在大稻埕的目前的本身呢，其实也缺少了音乐的这一个区块，就是当年的音乐，开始来思考说有没有可能我们把邓雨贤的音乐让他重新回到大稻埕这个区域，就是当年邓雨贤先生与李林秋先生啊，或是周天王先生，他们在这附近作为文人雅士们常常聚会，然后一起激荡创作的一个场所。邓雨贤送沙站，地太武堂保安巴士一流期盼，已經第六座歷史建築嘅保安巴士，本單嘅順田外口一樣。昨年6月，外表行嘅細沙嘅，地度改造為開放式嘅空間。2樓係結合藝文音樂嘅藝術書店，3樓係期盼展現嘅小劇場。落也看得到路條牌嘅歷史空間，還欣賞得到藝術。我們一直在思考說，這棟建築物在大稻埕這個地區，它到底應該是要扮演什麼樣的一個角色？那這個大稻埕在當年其實是一個非常繁華的地方，那是一個中西第一個在交匯的時候，一個非常就是資訊上啊，或者是物資上、觀念上、思想上、文化上，都產生了很大的融合跟衝擊。那我們也希望說，這個地方能夠有機會來重現這個對那個年代來講大稻埕重要的這個精神。我們也希望說，能夠在這個空間裡面，借由文化，從音樂、從建築、從室內、從文學這些部分，能夠整合起來，那能夠在文化上面做一個新的詮釋。充滿藝文能量嘅保安巴士，連結嘅過去同日下，上海啲無條牌按鬧熱嘅太和堂地度，將行客到本大家聽表體嘅歷史記憶，一絲絲地天天地潛進來，行家咪上愛創作行客到嘅故事，講本大家談。